师兄，你说的缘都是假的。我是仙门正派，怎么会爱上一个魔人？我劝过你，是你不愿回头。仙门正派若天下道心，是你们这群道貌岸然的伪君子，那这天道不容我，我欲身向地狱，灭了这天。魔女死了，我杀了魔女，我才是圣女。但凡伤过她的，今天都得死。素孽，你没死。不可能，本尊说过，三界之内除了我的小丫头，还没人能伤得了我。小丫头该醒了。素孽，真的是你吗？都是我害了你。这回事不可能，素孽，你骗我。你还真是傻。这是魔界之主素孽，大家齐心杀了他。小丫头，这帮人伤了你，若敢杀人，我便亲手杀了他，杀了他们。好，我也算万种风情，是非两人，谁能有幸错付终身，最先动心的。